投资葡萄酒不一定要十万八万，只要熟悉产地和品牌，几千元入手，等几年就有机会变几万。上集和大家分析了葡萄酒近年的价格走势，以及影响葡萄酒的价格因素。今集理财要贴地，和大家讲解葡萄酒的投资策略，为什么是全球最安全的投资方式之一。Boom, 1019. We're talking about wine here. Was it wrong?